智能城市以科技发展带动全球金融服务不断创新。香港电讯提供一系列嘅金融科技方案，包括机械人 Pepper， 具有智能对话同活动功能，能够接待客人，并且透过荧幕展示多媒体信息，提供创新服务体验。VTM 系统利用生物识别技术，使用者只需要透过简单嘅扫描进行面部识别以及手指静脉认证，分辨香港身份证嘅真伪。配以低延迟同高频宽嘅 SD-WAN 连线服务，保证视频质量。等银行嘅客户通过语音、视频同操作界面，跨境与职员进行互动，完成特定嘅交易过程，例如申请银行以及证券户口、转账等等，为客户提供更方便嘅用户体验。自动语音分析系统将客户中心职员同客户之间嘅对话进行语音数据分析，以确保职员有跟随银行嘅指引，并清楚咁提及完整嘅合约条款以及协议声明俾客户，确保客户权益，提高内部监管效率。聊天机械人利用人工智能技术为客户提供需要嘅财经同股票资讯，只需要简单输入相关嘅股票名称或者号码，就可以查阅该股票三个最近期嘅消息，令客户更快、更自在获得资讯，以掌握市场动向。话音机械人透过系统提早喺还款日之前向用户发出语音通话，以提供信用卡付款提示。客户只需要喺相关嘅行动选项里面讲出对账单嘅安排，就可以简易咁处理信用卡付款，提升信用卡嘅使用体验。